一看你旁边那个小女子真的很溜好吗？啊，这个小妹妹真的太可爱了。好了，废话不多说啊，接下来的时间交给我们的这个露露啊，露露，来吧，宝宝，接好我的麦克。哎呀，我没有做梦吧？我居然能见到蜗牛姐姐，活的！一直都是活的。对，刚才看了他们的模仿，我也忍不住想要模仿一段呀。你想模仿什么？今天不是有古筝吗？我忍不住想来一段二胡呀。你还会拉二胡呢？什么时候学的？你嘴里。我嘴里啊？那赶紧来一段啊。哎，你这是锯木头。刚学的。我要来唱一首歌，歌的名字叫《温柔与大道》。哈哈，你们猜一猜，我是温柔还是大道呢？当然我是温柔的，他是霸道的。看着我也不像霸道的，我就觉得你很霸道，就给你自己买衣服。兄弟们，我衣服够穿一年了。当我的温柔遇见你的霸道，只剩下自己狂乱的心跳。和你一起，我什么都不要，就算争吵也是种情调。当我的温柔遇见你的霸道，就注定了我已无处可逃，心甘情愿。在你的城堡，不知道你有什么好，让我迷失在你的怀抱。你的胸膛是我的依靠，让我慢慢慢慢慢慢慢。勾引我干嘛？从此我爱上你的味道，爱情来的没有预兆。心跳，和你一起，我什么都不要，就算争吵也是种情调。当我的温柔遇见你的霸道，就注定了我已无处可逃，心甘情愿做你的小辣椒，永远生活在你的城堡。对了，我还没做自我介绍呢。哦，对，来介绍一下自己，赶紧的。大家好，我叫做小辣椒，小就是小辣椒的小，辣椒就是的辣椒，谢谢。好了，就到这儿吧。我的天哪，内功好深呐！我去，感谢我们刚刚兄弟们送来的礼物啊！我跟你们说，这超难的，我刚刚就一直盯着我们露露的嘴啊，就是一直盯着。我给你们来一个啊。当我的温柔遇见你的霸道，只剩下自己狂乱的心跳。和你一起，我什么都不要。这真的是很难吐字清楚的，什么玩意儿，太扎心了。小辣椒，你真的很棒哎！我第一次见到我们用腹语唱歌唱的这么牛的啊！这大家记得点点关注，既然是我们951的。关注一下啊，那个这个内功特别特别很深啊，内功特深。有人说让他来学一个猪叫，猪叫不用张嘴，我也能来。